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雅虎的囧老师感情谈谈室，在此你的所有烦恼不能保证获得解决。今天我们要谈的案例是 Q 小姐，以下是她的来信。我不久前和男友和平分手了，再次强调是和平分手了。我虽然伤心难过，但是很快就走出伤痛。我的性格很开朗乐观，就算有什么心事也不说，所以我和他分手后，朋友都说我好像很开心那样，但事实不是那样的，我只能笑笑随他们去。直到一个星期前，我从前男友的朋友口中得知，前男友很消极，人不像人，鬼不像鬼，经常对朋友发脾气。昨天看到他瘦了很多，在我眼里他还是看不开，一直让自己颓废下去，还把怨气都发泄在身边人。我老妈问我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，我说不出，我真的不知道当初说好的和平分手变成一个坏女生甩他的分手，说的好像我对他很坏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压力很大很烦。一方面想帮助他，让他看开点，成熟点，坚强点，一方面还要面对朋友的疑问和老妈的怪罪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解决？我真的好烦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 Q 小姐遇到的其实是蛮常见的问题，我也遇到过类似的事。我的状况是分手后对象到处说自己的坏话，也是有一个朋友告诉我，我才知道哦，原来有些人只是表面和平分手。不过我的朋友都蛮成熟的啦，他们知道任何事哦，尤其是感情方面，听听就算了，除了当事人以外，谁都搞不清楚实际的情况是如何。就像我在这里回答问题啊，我也不知道你们说了几分真几分假，我给意见完全不负责任啊！以前我遇到你说的这种情况，通常翻个白眼就算了，根本不想理会，因为你管不住人家怎么说怎么想嘛。不然你要怎么样？掐住那些说三道四的人，跟他们讲老娘没做错吗？没用的，我相信该做的你都做过了，所以现在才会搞得这么烦。根据你自己的解释哦，一方面你想帮助他，另一方面你不太爽朋友和老妈对你的看法，所以你问怎么做才能解决？你是不是做错什么了？好 ，Q 小姐，这里我们先缓一下，明确一件事情：不管你要用什么办法解决现在的困扰，有件事你必须非常非常清楚的铭记在心，那就是不管你前男友状况有多惨，都不关你事。不够坚强，怎样走出失恋、振作起来，是他个人身为一个成人要去面对的课题。同样道理，你试着延伸出去，别人要怎样去看待你们分手这件事，是别人的课题，你没有错。就算你们不是和平分手，他振作不起来，也不是你的责任，你没有必要去承担不属于自己的责任，本来就是这样嘛，开什么玩笑啊！一个人不喜欢，不想要跟另外一个人走下去，难道还犯法了吗？情义上不要做得太绝，可以用朋友身份去安慰一下，不过搞得怪罪来怪罪去，真的就太过头了。不然想怎样？你明明不爱他，还硬要跟他在一起吗？你没有错，你也没必要为此感到内疚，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点。至于那些在旁边七嘴八舌的人怎么处理，有时候的确是难免，无论你怎么解释，你怎么行得正坐得端，不理解你的人终究是不理解，你也根本用不着委曲求全，期盼所有人的认同，那是永远不可能达到的，而且还会把自己搞得很累。所以你问我怎么解决，就不用解决啊，随便别人怎么想怎么说，日子照样过。难道你认识的人还会因为你情情爱爱的个人私事排挤你吗？关他们屁事啊！还有，关键是你自己要看开一点，不要太介意别人想什么。时间一久，谁还关心你们有没有在一起？大家各有各自的生活要忙啊。你大概会觉得啊，囧老师的意见一点新意也没有。的确，我想这些只不过是一堆你早就听了几百遍的废话，但是反正你还是没有听进去的样子，那我再说一遍应该也没差吧。以上是我的建议，有任何想要囧老师回答的问题，欢迎寄到我家信箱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